第一个话题啊，老特今天下了个令，说要跟委内瑞拉直接断绝关系。你们没听错，我也没说错啊，直接跟委内瑞拉断交，外交关系直接断了。这家人们有人说是干啥呀？我跟你说，断交那可是开战的前奏啊，对不对？有人说真要打起来了吗？然后刚才有个冰冰哥说的那个咋那磨叽死了，到现在没打起来。对，到现在没打起来呢啊！但是现在断交了，有人说是不是能打起来了？咱今天看一看。然后朋友们，断交完之后啊，老美这边不是断交了吗？紧接着大毛那边啊，那个大俄那边俄军突然之间也出来了，兄弟们啊，也出来了。要不说这个世界都是互相牵制呢，是不是啊？你大老美，你在整个我家大俄这个旁边，你给我起刺儿，我在你家后花园，我必须给你立棍儿啊！直接说大毛这边啊，俄军数架运输机直接落地委内瑞拉首都，同时普大帝直接跟古巴签了一个军事协议。你们没听错，跟古巴签的军事协议，这是啥情况啊？这大俄要咋的？要起立呀？这是好起来了，这是要进入到南美局势啊，这是这是第一个话题。那么第二个话题，家人们啊，今天这个话题老搞笑了。大家都知道，那个印巴肯定是他俩这俩哥们不对付啊，总要吵架。那57当时啊，那这歼十 CE 那属于立功了，那属于单开族谱了嘛，咱家航展都给他单开一列呀。是不是啊？那单独给他整个屋啊，原来都不行，原来他拉彩烟的，咱妈让他拉彩烟，现在单独开一张了。那歼十 CE 挺猛的，咱都知道，是不是啊？那其实说实话，那现在咖喱他们家、老三他们家见歼十 CE，他跟腿肚子攥紧，害怕。你别说你买阵风了，咱就说你现在你买个 F15、F16，你看见咱家这玩意儿，你腿肚子也得攥紧。但是老铁们啊，这玩意儿你说祸不单行吗？你说不但老爸他家有了，老爸他家有可能现在都有歼35了。懂我的意思吧？就在这个关键时刻，孟加拉朋友们啊，孟加拉国突然之间公开宣布说，今天要花22个亿美元，22个亿要买20架歼十 CE 跟老八他们家装备那个歼十 CE 数量是一样的。老八家现在也是20架。这个消息一公布，老铁们谁懵了？老三懵了。三哥一下就懵了，怎么处理呀？这俩人都是都不是什么好人呢总跟我俩吵架呀。那老爸整完了，孟加拉又整啊，我能受得了吗？这是第二个话题。那么第三个话题，家人们这个关于谁呢？关于大漂亮他家。大漂亮他家兄弟们今天有个大事儿，福特号大家都知道大漂亮他家的最先进的航母刚刚部署地中海，大家都知道吗？刚过去嘛，不到2周时间。今天他家的中央司令部直接喊话说，要求福特号返回本土老弟们啥概念？有人说出故障了，家人们你可要知道，这玩意儿是他家最好的最好的。家人们说出故障了吗？要维修吗？还是说大漂亮不敢在地中海待呀？为啥不敢在地中海呀？朋友们，你们可以猜一猜还有什么话题呢？川普真是不怕他们家大乱。川普有可能真是咱不说让美国再次 mega 伟大吗？你这够老像了我感觉他让美国再次分裂了可以说他真不怕美国大乱，公开给美军下了命令，说政府关门期间美军公司停发。我一点没夸张，刚才有人说那个讲那个他家的那个薪酬发不出来的事儿，马上讲他家的在政府关门期间美军工资不发了而且这个期间的工资现在不发，以后也不补。就是我开门了，有一天我即使开门了，我也不给你补钱，懂我的意思吧？话音刚落就老多美军出现哗变的迹象了。你知道他们家的军队现在都已经倡导啥吗？说日子实在过不下去，借钱去吧去贷款去吧。老特要干啥呀？疯了吗？这不是对不对？还有一个事儿普大帝宣布一个俄乌战场的巨大好消息，说俄军在几乎全心反攻这个发起反攻的情况之下，说解放了超过5000平方公里的领土说北约5个国家开始在边境埋地雷了要打算备战了。来，今天兄弟们咱一个一个聊先聊委内瑞拉的事儿。今天晚上这个消息老刺激了。最刺激的得从哪儿开始说呢？委内瑞拉就在今天最新消息，老特说现在已经签了个总统令了，要断绝美委之间的外交关系。你们没听错，我也没说错而且直接要把他们家在委内瑞拉的人都撤回来，所有外交人员全都撤。同时老特还打算直接把委内瑞拉在大漂亮家的人都给驱赶出境驱离出境。老铁们，
这种事儿全世界都少见呢。这个消息一出，我的个妈呀！关于老特要下令美军出击跟委内瑞拉叮当456开战的新闻，直接炒得热火朝天。今天全世界都在说这个事儿，我的个天，好吗？啊，我跟你们讲，我真不用担心，兄弟们。有人说能不能打起来呀？叔啊，到底打不打呀？磨这么半天打不打？打不起来。家人们，咱预测一下啊，打不起来。有人说拥护点啥打不起来？来，咱们看新闻。第一件事儿，马杜罗杜哥真是个头的，兄弟们。昨天第一件事儿啊，马杜罗直接公开报道说逮了3个老美他家的特工啊，直接在他家抓了仨特工，老美他家的这仨特工说要干啥呢？说要把美国驻委内瑞拉大使馆给炸了，然后嫁祸给小伟的啊，给委内瑞拉，最后给美国下场，找一个借口，找一个合理的理由。结果老美特工被逮了啊，老特完全不承认，说没那事儿啊，我家没派过人啊，反手说人家撒谎。你说这事整的啊，你这不这啥意思？对吧？你这然后又搞什么断交行为？但是在老特对委内瑞拉搞那么一系列制裁措施的时候，好家伙了，观察1天之后，朋友们，普大帝出来了啊，这大哥出来了。普大帝心说了，哎呀，这闹的他不可开交了，哎呀，你俩都断交了，那断交了，我就想说，那美军咋还在原地呢？啊，你还没动手呢，俺们这边打的都昏天暗地了，你俩咋还没动手呢？普大帝说了，咋还不对我伟弟动手呢？你要这种态度，那你别怪我心狠了啊！普大帝说，你别怪我心狠。说完之后，普大帝啊，老铁们啊，这个二话没说，你知道普大帝今天干了个什么事儿吗？直接给委内瑞拉送了4架运输机的货。普大帝给伟子送货了，并且你看看飞行网站最新的消息，后续俄军援助还有啊，嘎嘎伊嘎斯一顿有。而且除了给伪军方直接送武器装备之外，普大帝今天直接跟古巴签了个军事协议。你们没听错，我也没说错，就是这么夸张。普大帝今天啊，为什么北约这2天非常哇塞？今天早上我讲了个新闻，乌克兰的无人机把人家俄罗斯的核电站给炸了，知道吧？老铁们，得亏拦了15架无人机，拦了14架，有1架无人机干冷却塔上去了，得亏苏联时期建筑好啊，老铁们，干了一个黑圈，啥事没有。如果真干了，今天普大帝得发核武器了，一点没夸张。所以说你天天挑衅我，你天天踩我红线，来吧，今天我也怼你家门口。有人说咋不干北约那帮人呢？没有用，家人们知道吧？没有用，他们都是小咖了，直接家人们知道吧？没有用，他们都是小咖了，直接怼大的啊，直接怼大哥就完事儿了。今天大俄直接给委内瑞拉送了4个运输机的货，与此同时跟古巴签了个军事合作协议。我就问你，如果你是老美，你懵不懵？你必懵啊，对吧？有人就问了，这是不是跟古巴派雇佣兵帮大俄作战有关系啊？这个协议里有没有提到？由于这个消息啊，古巴派了5000来个人，说干到了乌克兰东部前线，帮着大俄去打仗。这个事儿是不是真的不知道啊？到现在没有回应。但是我估计啊，美媒报的啊，美国媒体报的，我觉得他妈这事儿就不真啊，就假的。说这个事儿是就是反正就是怀疑态度吧。咱就说普大帝跟古巴搞的这一次军事合作协议啊，兄弟们，哎呦我老狠了。协议明确规定的啊，明确规定说大俄将会帮着古巴的军工业进行发展，我没夸张，你也没听错，就是帮着古巴的军工业进行发展。啊，目前不确定俄方会做到什么地步。兄弟们，你们要知道啊，有3个人连起来是一个反美铁三角，这边是古巴，这边委内瑞拉，这边还有个尼加拉瓜，他们仨勾起来是一个反美铁三角，而且直不楞腾处在美国的本土后面，离得非常近。兄弟们，现在大俄已经介入2家了，一个是委内瑞拉，一个是古巴。我就问你，老美腿肚子攥筋不？老特得怎么想？我估摸这2天老特得跟普大帝打个电话，而且今天谁跟普大帝打电话了？你们知道吗？今天内塔尼亚胡大尿胡的跟老特不是跟川普打，不是跟那个普大帝打了个电话，我估计是对波斯猫也就是伊朗进行开战之前最后的试探了
啊，跑题了，直接咱们说回来，说到古巴这个事儿啊。再说古巴这个事儿，协议明确规定啊，说俄军将会帮着古巴的军事进行进一步发展，什么地步不知道，但是可以肯定，古巴作为老美的后花园，如果大俄一个大脚丫子伸进去，那老美的各种行动都将会受到影响，而且后续不排除大俄直接干到古巴，长时间驻扎呀，家人们，军事协议都签了，而普大帝跟古巴这轮合作，其实也是从侧面给美国施压，给大漂亮施压，给美军也施压。那你们就想啊，本来美军现在已经腿肚攥紧了，骑虎难下了，对不对？癞蛤就叫北极熊吞了个冰疙瘩，吃也吃不进，咽也咽不下。哎，本来就不敢打委内瑞拉，现在好了，大俄横插一脚，半路杀出个程咬金，他出来了，他进来了，这美军还敢搞事吗？这还你此时此刻你还敢搞事，你不是彻底完蛋了吗？对吧？至于老特威胁说跟委内瑞拉断交的事，断去呗，那能咋地呀？对吗？看似是威胁，但这有可能是老特自己给自己找这个台阶下，准备跑路了，懂我的意思吧？完了，咱再说啊，今天家人们，我告诉大家，加拿大，咱们就得他家这个地方说，你看没？一个前院，一个后院，后院说完说前院，加拿大的总理叫卡尼尔，这哥们儿自取其辱去了，我真不是埋汰他啊！你看老特从来没把加拿大当回事儿。啊！结果这个卡尼尔非得去找老特，这不是吗？他俩今天见面了啊！卡尼尔跟川普今天见面了，这卡尼尔正跟老特汇报工作呢。老特说停啊，老弟你停一下。完了直接说了，那我老美直接把你加拿大给吞并了，那不啥事都没有了吗？啊，他报的啥事咱不知道。老特直接一句话给卡尼尔当时脸都给整绿了啊，给整黑了，蒙圈了，这咋接话啊？但是呢，他不敢发作呀，对吧？然后咯咯一笑，而且这个话说完之后，后面的谈话基本上全是废话。本来卡尼尔这次来呢，就想求着老特说你高抬贵手是吧？你给俺们家减点关税是不是啊？但是这俩人谈完话之后嘛，减税这事一点没提，啊！甚至老特还准备给现场给加拿大再来一轮新的制裁。哎，你看惨不惨就完事了，兄弟们，老惨了。啊！但是惨归惨，他可不知道同情该的事儿，知道吧？至于老特再提说吞并加拿大这个事儿，你都不用当回事儿，真的。我说白了，老特如果真有那实力，早就动手了，知道吧？早就派美军下去了。那美军现在都在国内发力呢，啊，一会儿什么波兰特，一会儿什么纽腰，一会儿什么乱七八糟的啊，在国内都派美军呢，都在那实验呢。你有那两下子金刚钻，你派加拿大去呗，你给他收回来。对不对？你还用得着加拿大同不同意吗？你把兵派过去不完事儿了吗？而且为啥我说现在啊，他美军不可能出手干委内瑞拉？我为啥这么说呀？也不可能去干加拿大。除了政治原因之外，最关键的，我告诉大家，现在老美政府关门了。你知道关完门之后，我的个天老爷带拐弯了。今天最大的一个瓜，真的我都没想到。我知道这个大漂亮比较拉，但是我没想拉到这种程度。兄弟们，今天啊，他家自己报的，说驻美国这个叫什么呢？反正他政府真的是什么部门关了，关完之后好家伙了，说不只是大漂亮他家的联邦政府工作人员发不出工资，今天老美驻华大使馆直接发的通告说发不出来工资了。懂我的意思吧？他家现在驻华大使都发不出来工资，社交媒体直接停止更新了啊！赴美签证业务啥的都受影响了啊！你们可别觉得搞笑啊！现在就连我跟你讲，这都不是最夸张，最夸张的是什么？他家的兵军人130万多的军人美军工资发不出来了，没钱，而且这部分的钱不补。知道吧？不补，你想想，工资发不出来，驻扎在其他国家的美军还好，当地还能捞捞油水，对吧？在小本的棒子那边都太上皇级别的对待呀。但是朋友们，在美国本土的倒了个血霉了，真的直接工资停发，而且政府关门期间1毛钱都没有。现在美军都想罢工了，而且你知道关门期间的这个啥呢？钱开门了还不补。很多人呐活不下去啊，怎么整呢？当地部门就告诉他们，你们贷款吧，借钱吧。我就问你，这个时候老特下令让美军去卖命去，谁动啊？谁都不带去的，对吧？所以就跟我刚才说的一样，现在的老美，你们等着看笑话吧。
啊，就等着看笑话，老逗了。完了，咱再说啊，今天话题老多了，说今天哪儿召开了个什么东西呢？迪拜的航展马上要召开了啊！但是就在今天，兄弟们直接给尿壶的老脸啪啪一顿抽。有人说迪拜航展要开了，跟尿壶被打脸了有啥关系呢？怎么个事儿呢？朋友们啊，小蚂蚁他家6大军火商啊，那是提前到的位。小蚂蚁家6大军火商提前到位了，完了把那个谁给找去了呢？把迪拜他家办航展的主办方给找来了，说的老弟，咱俩谈一谈，这次你家办航展，我必须支持你啊！我要一个大展台啊，大展台！我要趁着我们打赢了我们打赢加沙战争了，我卖一批军火。哎呦啊！结果啊，那迪拜主办方二话没说，说大哥。不行啊，这整不了，别说给你分什么场馆了，甚至都不打算让小蚂蚁他家任何一个军火商进到场馆里面，知道吧？可能有些人觉得说这不算啥事儿，但实际上迪拜的主办方能做到这个地步特别狠啊，也是真给劲儿了，也是挺爷们儿的。因为什么？在今年6月份的时候，法国也举行了一个航展，当时以色列的军火商就过去参展了，知道吧？法国说不行，你不能参加，但是没想到小蚂蚁直接把老美给搬出来了，知道吧？说你们不给我参加，我干死你啊！我让我好大人我制裁你，而且你家阵风战斗机刚被击落那么几架，你不同意我参加，你试试，我干死你！威胁呀，恐吓呀！最后航展开幕之后，确实他家那把巴黎航展当自己家了。法国说你把进攻型武器你给我撤了，以色列说滚。啊，家们说滚，我不撤。最后逼急眼了，法国也没敢直接上手，就搞了一个黑布，象征性你遮了一下。那法国还是五常呢，朋友们，那被小蚂蚁拿捏的死死的，恶心的都不行了，对吧？现在你看看迪拜主办方直接硬刚，我不行啊，给不了。你说打脸不打脸？对吧？完了，有人问说加沙现在什么情况？兄弟们啊，说小蚂蚁现在什么情况？今天的消息我估计大家很多人都看见了，而且后台很多人私信我说参考消息，啊，包括环球网都报了，说哈马斯这边说愿意结束战争，而且还提了条件啊。这个标题有人问说是不是加沙那边输啊？咱分析错了吧？是不是得停啊？得落幕啊？和平了吧？兄弟们想的很美好，现实很骨感。和平是大家期望的，但是门都没有，在加沙这个地方门都没有啊！加沙的冲突，哈马斯想结束，早就想了，没错，是想啊。但是你想就能结束吗？不是说协议签完了就能和平的。小蚂蚁坚决不带干的，他想不想结束？大江湖想不想结束？大漂亮想不想结束？多的不说，咱就说哈马斯这次条件啊，提的条件，我把原话给你们念一下。说哈马斯愿意交出人质，然后退出加沙啊，但是小蚂蚁家需要保证什么呢？释放所有扣押的巴勒斯坦人，并且主办国跟特朗普能够提供保障，确保战争停止且永不重启。我就想问，这要求尿壶能答应吗？啊，兄弟们，就算现在答应了，你等过段时间小蚂蚁家元气恢复了，这协议就是一个擦屁股的碎纸片的，真的擦屁股都嫌硬，就没有人要啊。所以说白了，哈马斯虽然他想停火，但是小蚂蚁的人坚决不能收手，而且也不会收手。而且现在除了哈马斯之外，加沙内部又出现了一个新的哈马斯，出现了4组新的哈马斯反以武装，没夸张，敢死队挠干小蚂蚁呀！今天早晨啊，直接往特拉维夫干了大呲花火箭炮以及什么呢？以及无人机，把特拉维夫给干了啊！而且胡老弟胡塞武装直接配合的加沙，也叮当4、5、61个小时干了小蚂蚁他家4轮，干了小蚂蚁家4轮，兄弟们。所以说现在啊，此时此刻能不能停？兄弟们，停不了啊！今天特拉维夫都被干了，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咱就说白了，最好的情况就是什么呢？老特为了拿诺贝尔和平奖，然后让哈以啊，这双方就给他点面子，暂时消停2天，和平奖到手，直接说走就走。
懂我的意思吧？说咋打还得咋打，我估计老特都得派人下场，一点没夸张。而且今天最夸张的消息你知道啥吗？家人们，今天最夸张的消息不是在沙漠，也不是在中东，我告诉你，今天啊，说实话，今天是三哥他家最悲哀的日子，老三家最悲哀的就在今天，最闹心的就是今天。什么事儿呢？家人们，大家都知道乌兹别克斯坦。乌兹别克要买歼十 CE， 大家都知道吧？啊，最新消息啊，好家伙了啊！今天可不止他一个人要买歼十 CE 了，歼十 CE 要族谱上再开新篇呢啊！可以说咱家对外的军售，那可以说他立大功了啊！不仅是那个在这个武器立大功了，军售也立大功了。你知道今天谁要买吗？为啥说老三腿肚钻金呢？兄弟们，孟加拉直接宣布啊，要跟龙哥达成22亿美元的军购协议。要买20架歼十 CE， 哎，兄弟们，这数字有点意思吗？啊，怎么个事儿啊？因为老铁们，你们要知道，老八手里面歼十 CE 也正好是20架，知道吧？而一旦孟加拉接收了歼十 CE 之后 ，OK 了，老三在南亚面临前有狼后有虎，左有反正这各种威胁。啊，在南亚面临东西2个方向直接夹击你啊，整你啊，往死整啊！到那个时候你说什么空中优势啊？你有粑粑空中优势了。我跟你说，如果孟加拉也有了，老八也有了，那老三的处境直接跟陷入到一个非常危险的一个大窟窿里是一样的。不过有意思的是什么呢？啊，我看了一下孟加拉这个采购文件，22亿美元全是贷款。啊，分10到15年结清，就这么夸张。为什么呢？因为他家穷啊！啊，每年军费也就那个50亿美元。那么除了分期之外，没有别的想法，没有别的办法了。那有人就好奇说，孟加拉这么穷，为啥着急换装啊？你看看现状就知道了，知道吧？他家孟加拉家人们，他家的空军一点没夸张。现在此时此刻，孟加拉的空军只有44架战斗机。其中36架都是歼7系列，这个数字说明什么事儿呢？俩问题。第一个，孟加拉空军规模相当小，还不到老三家空军的1/10啊。第二个，主力装备严重老化，歼7呀啊，它基于米格21是改进的2代机，知道吧？即便是最新的歼7 BGI。也是2010年前后交付的，到现在为止已经服役15年了。今年7月份有一架歼7 BGI 在打卡吧哪儿啊坠毁了，飞行员都牺牲了。这个事儿呢，再次暴露说老旧机的安全隐患非常的严重。然后剩下的就是几架米格29啊，虽然说性能还比较好一点，但是咱就说了，你孟加拉的敌人也是老三呐，对吧？老三家装备的是阵风，包括苏30什么 MKI 呀，对吧？如果说米格29面对阵风，包括什么苏30 MKI 不够看，数量也太少了。而且大俄他家啊，俄制装备的零部件供应，现在在整个这种国际形势之下，你说你家飞机坏了，你让大哥给你提供点零部件，对不起，没有。啊，没有确定性，因为他家打仗呢。而且很多人不知道是什么呢？这次武器空战之后，老三天天想办法找场的，天天想办法找面的。你看他周围啊，还有谁能当目标的？是不是啊？那可不就孟加拉一个软柿子了吗？而且两国之间有矛盾呐。所以说，虽然老乡这段时间他没五五玄玄，没叮当456，但实际上这段时间老三没少找孟加拉的事儿。知道吧？按这个节奏下去，整不好老三哪天脑袋缺根弦了，脑袋就让驴踢了，直接就嘎巴就跟你出手了。他家干啥事真是腿肚钻金呐，你整不了。家人们，越来越像老特啊，有病，精神病，干啥咱这是预测不到。而现在孟加拉国的空军实力，咱该说不说了啊，刚才也说了，根本不够看的。所以说，即便是贷款，这20架歼十 CE 他必须买到手啊，他必须得买。知道吧？可能有人就会说光买战斗机不买预警机不买侦察机没有体系化呀，没有优势啊。你这个你不用担心，兄弟们。实际上上个月底的时候啊，大老鹰这边已经报了啊，57当时空战的时候，其实歼十 CE 没用预警机，懂不懂？他根本都没有用到预警机的协助，直接单独锁定，并且把一个阵风给干了啊！就什么概念呢？就是不用预警机也能干你阵风。懂我的意思吧？说白了，作为一个4代半的战斗机呀，那有源相控制雷达，包括先进的航电系统，往那一摆，对付三哥手拿把枪
啊，反而是老三输了武器空战就算了，如果你再输给孟加拉了，彻底炸锅了啊！不夸张的说，彻底炸锅了。完了，今天还有一个好消息，家人们啊，今天是个好日子。说今天在哪儿呢？在地中海传来新消息了啊！什么消息？前2天老美家不是福特号出去了吗？福特号航母不是干到地中海去部署去了？航母不是干到地中海去部署去了吗？对不对？本来大家伙都以为说这个大漂亮他家是一边施压一边准备亲自下场啊，要参战呐，就要打伊朗啊，打波斯猫啊！兄弟们，万万没想到，就在今天中午出大事了啊！说美军他家的中央司令部直接传出来个消息，说有可能要让福特航母直接回家找妈妈啊，说的现在要回去了。啊，什么原因不知道，但听起来挺着急啊。那么就在大家猜的时候，好家伙了，埃及媒体讲话了，埃及媒体报了，说什么福特号航母要紧急回大漂亮他家本土，疑似出现故障了。从现在这个情况来看，问题非常严重啊，估计是什么呢？弹射器又出故障了，或者是机库啥的出故障了，所以必须得返厂去维修。搞笑不？啊，除了这个可能之外，还有一个可能，说由于说胡老弟胡塞武装接连出手，福特号航母为了避免参战，因为他不敢参战，一旦说福特号也让胡老弟给干了，那美军你当啥海洋霸主啊？直接洗碎了。真的，老铁们，有人说啊，海洋霸主现在还是他吗？依然还是。我告诉大家，区域之内2000公里的范围，咱没有敌手，谁来不好使。但远洋作战，因为美军基地太多了，懂我的意思吧？远洋确实现在差点意思啊，所以说目前大漂亮依然是海洋霸主。懂我的概念吗？啊，所以如果福特号被人给干了，直接拉裤兜子了，洗碎了吧啊！而且今天中午咱不是讲了吗，兄弟们，整个老美他家海军250周年的时候举行那个庆祝仪式，拉出来一个没修好的杜鲁门号航母，那给老特看的都已经呼呼哈嘿了，都给老特看的非常激动了。所以你从这可以看得出来，老美现在都拉成什么样了？你说他敢让杜鲁门号或者是什么那个福特号再跟那个胡塞武装硬磕吗？磕不了，不敢啊！那老美为啥现在会这么惨？我一点没跟大家开玩笑，我深度研究了一下，兄弟们啊，我查了一下，你知道现在整个他们家啊，老美家的造船厂啊，有人说对了，就是纸老虎。老美家的造船厂，咱们不能只说他是纸老虎，我告诉大家为啥是，他家造船厂现在能修理航母的就剩俩，我没夸张。他家的船厂现在能修航母的就2家，东海岸有一个叫什么呢？叫纽波特纽斯船厂，还有一个啊叫什么诺福克海军工厂，2个船坞，就这俩。但是这2个船坞都已经被其他航母的维修任务给占满了，没档期，很尴尬。你如果兄弟们，咱就说现在你万一打起来了呢？咱不管是在哪儿，你在委内瑞拉那边你打起来，或者中东这边打起来，或者是亚洲这边你干起来了，兄弟们，你咋整啊？你怎么办呢？送到对手那修吗？对吧？可是有人好奇说，他美国怎么拉成这样了呢？有啥航母要修啊？我就这么说啊，兄弟们，美国海军装备很多军舰都已经超常服役了，而且美国海外基地还多啊，服役老铁们他家的任务太多了，天天出去溜达去啊，自由航行去，那都废呀，对不对？那生命在于静止，你总运动你不行啊，对吧？所以说啊，美军装备现在服役的都超时，都超长，很多军舰故障率相当高。你像什么斯坦尼斯啊，对吧？这个航母在那个纽波特这个纽斯船厂换燃料，换核燃料。最新进展是啥呢？航母甲板都给干开了，都给切开了，兄弟们，你这会儿你装回去，兄弟们属实有点费劲。你像那个艾森豪威尔号啊，作为跟胡塞武装对着干时间最长的航母，从红海回去之后，已经在那个叫什么诺福克那个海军工厂修了1年多了啊，舰岛啊甲板呢都是问题。你这么一来，全球除了这2家造船厂能修复杜鲁门号航母以外，别的就没有了。你这一来，杜鲁门号只能排队啊，包括福特号也得排队，
是不是啊？还有在数年之后，咱就说了，你这种情况之下，你万一福特号你真干了呢？你真被迫参战完了，你被胡塞给干了呢？美军咋整啊？拉裤兜子了，对吧？为啥有人说现在美国的造船厂这么完蛋？其实美国造船能力的衰落不是1-2天造成的。造船这个事儿，哥们儿兄弟们啊，它是考验什么呢？整个一个国家综合的制造能力。之前呢，大老美那边玩金融玩上瘾了啊，华尔街给他赚钱，那日进斗金呐，看不上制造业了。所以当时好多年前啊，老美就把低端制造业给转出去了。啊，别以为他们好心，对吧？有人说了啊，你东方大国，你这几年你就是靠美国的红利你吃下来的，兄弟们，那是我们自己有骨气发展起来的。所以美国制造业转移，你别以为他们是好心，是美国想把污染转移到别人那儿，知道吧？结果造成自己的制造业空心化了啊。然后老特还折腾说要恢复大漂亮的工业能力，结果越折腾越完蛋。说完这个，咱今天再说个好消息啊！说出来，兄弟们，我都给你真的我都震惊了。前脚大骗了他家媒体曝光，说美军工资不是发不下来了吗？后脚啊，今天下午最新的消息，老特亲自站出来宣布，说这次政府停摆期间，美军的工资都不能补发。刚才很多人都问美军工资这个事儿。对不对啊，兄弟们？有人说上三哥那修航母啊，美国不敢呐。大漂亮说了，那我不更拉裤兜子了吗？是不是啊？而且我大肠杆菌都得超标啊！来，家人们啊，说今天美军啊这工资这个事儿，刚才很多人问，我看很多人在后台问啊，我再说一说，说现在特朗普说了，说你们现在发不来工资啊，到我政府开门了，我也不给你补。政府停摆期间，美军工资不补发，也就是说，老美政府停摆多长时间，他们就得白上班多长时间，自己借贷款上班啊。但这都不是最离谱的，兄弟们，最离谱的是什么呢？到了老美战争部之后更狠啊！长官有办法搞钱，咱就不说了。那老美战争部竟然给基层美军推荐银行贷款。刚才我不说了吗？自己贷款上班，就这么离谱，就这么夸张。那也就因为这个操作，我的妈呀，我一点没跟兄弟们开玩笑啊！现在美军已经2个基地就要喊罢工了，美军要罢工，军人要罢工，你敢想吗？要直接参与到抗议人员游行去了。而且还有士兵在网上喊话，说如果政府不发钱，他们就用手里的武器自己去挣。咋挣啊，家人们？零元购啊！那么说到这儿，老铁就好奇，说老特他不知道不给军人发钱的后果吗？这么敢呐？他敢这么玩吗？他就不怕哗变吗？闹事啊！我去，这玩意儿啊，对不对？你这真干起来，我去，那这不是小事啊！那玩意儿手里有刀枪炮啊！怎么说？我现在有理由怀疑啊，老特故意的啊！有人说咋的呢？为啥能是故意的呢？现在老美政府关门了，每周损失150个亿。兄弟们，每一周损失150个亿美元，然后老特就是不让步啊，他就逼着民主党在预算法案上让步，懂我的意思吧？那普通手段不好用了，咋整？来点极端的呗，就告诉民主党，士兵都没工资了啊，你到时候出事了，你们民主党可兜不住啊！那么在这样的军队哗变风险之下，不管政府是因为啥停摆的，不管老特提的是什么军队改革的想法，国会都必须满足老特的想法，来消除军队哗变的风险，谁也不敢冒这个险，民主党也不敢。这么一来，老特的权力就又扩大了，知道吧？在底层士兵当中影响力也增加了，直接拿军权了。哎，老特的话原因啥呀？美军士兵们，你们看见没？就是我逼着国会做的妥协，我帮你们维权了，我帮你们把军饷给拿回来了。所以说发不起军饷这个事儿是真的，但大概率啊是老特人为操作的结果。目的就是什么呢？目的是跟阅兵啊包括召集将领开会一样，是他巩固跟收回军权的一种方式。老特这人太毒了，他要真的三权合并呢，他要集权呢。虽然说这种方式在玩火，但老特本来就是个疯的，不重要但老特是玩爽了，兄弟们，而且用美军士兵哗变来逼一下，整不好民主党真要妥协了老美政府马上就能恢复了。但问题是什么？这一下直接把美军底裤子给拉下来了。
你说老美军事都拉了，航母都修不动了，6代机只能写 PPT 了，但人家老美啊，也只是在我们面前拉胯了，在其他各国包括其他的武昌，谁敢说他能打得过美军呢？对不对？现在咱就说兄弟们，如果远洋作战谁也不敢说，对吧？但现实就是什么呢？我跟你说，大毛不怕他，知道吗？人家大俄不怕他，欧洲没怕他，委内瑞拉也没怕他，老三也没怕他，连胡塞武装都干他家的航母。这就是现实。那为啥现在都不怕他了呢？你们有没有想过，咱们还是拿这个咱们自己家打这个的明朝，是吧？明朝末期的时候，明朝是真打不过女真人那些外族吗？是真打不过李自成的军队吗？是镇压不了农民起义吗？对不对？你让他对付其中一个他稳赢，但是明朝太大了，外族太多了，他需要什么赈灾呀，需要平反呐，平乱呐，需要用钱的地方太多了啊！这对于一个强大的帝国来说，就等于什么呢？有太多窟窿要补了，知道吧？但是他只能保留处理一个问题的能力，他只保留了处理一个问题的能力，这样的能力肯定远远不够用。如果他这个仅剩一点的力量耗光了，其他地方出问题爆发的会更快。所以最后的结果，兄弟们，就是他只能把最后一点力量握在手里面，哪儿都不能投入，慢慢看其他的地方小问题变成大隐患。现在老美就这样，知道吗？他只剩最后一颗子弹了，不打出去还有点威慑力，打出去之后，那些人群狼似虎，都更不怕他了，甚至把他给撕了。前面咱说啊，美军工资发不下来了，对不对？可能是有老特自己主观操作在里面，但是美国财政的问题，政府停摆这些事儿是实际上发生的。什么意思？是真实的。以现在老美这样的财务能力，包括工业能力，他只能再打一场高强度的全面战争。什么意思？只能保证在搞定一场大的战斗，而没有办法像以前一样啊，用普遍的啊，遍布全球的军事基地威慑整个世界，他做不到了。他如果全力参与俄乌冲突，那中东那边必然炸雷，包括东海这边搞不好都得炸裂啊！到那个时候，兄弟们，中东连带着小巴嘎、小西巴，整个岛链封锁一起给你干了。所以这么一来的话，老美还有力量互相就是这个互助安插在中东的以色列吗？他爹吗？没有了。以前兄弟们，小蚂蚁能打赢中东战争，那靠的是什么？大片上他家的武器装备、信息共享网络啊！但是如果老美动手，那时候老美自己都不够用了，你懂我的意思？还怎么帮小蚂蚁呀？最关键是，如果大漂亮想把最后一点力量用出去了，咱就说咱就不说打输了，就算他打赢了，但是你把力量都消耗了呀。F-22他已经没有再造的能力了，现在造不出 F-22了，你们没听错啊，没有再造能力了，航母也没有了，也没有再造能力了。洲际导弹几十年的民兵3，朋友们啊，那个哨兵3的钱用来修老特的大飞机了啊，他没有再造能力了，他失去这些打的这个最后一场全面战争威慑能力之后，朋友们，其他地方根本不用爆发冲突，大漂亮的霸权体系自己就瓦解，700来号的什么军事基地彻底废废，知道吗？什么石油霸权、美元霸权这些东西，是建立在老美的军事霸权之上的。老美如果军事霸权没了，打不下来这些东西，那么整个的美元霸权、石油霸权、什么各种霸权彻底就歇菜，直接自己就颓废了。这才是现在全球都不怕大漂亮的核心原因，懂我的意思吧？老美依然能打啊，老美依然能打，但是他的工业包括经济衰落，到只能打一场全面战争。为什么不能打？因为现在需要他打的地方太多了，谁都想让他下场啊，对吧？乌克兰想让他下场，欧洲想让他下场，北约想让他下场，那以色列想让他下场啊，那小本的想让他下场，老三想让他下场，想让他下场的人太多了啊！你帮谁不帮谁，对吧？总之不管怎么看，能发生军队欠军饷这个事儿啊，对于全世界第一大军事强国来说，兄弟们磕碜都丢人，说出去人都不能信。
你这铁定属于标志性的衰落事件呢。你不管怎么吹，它改变不了现在这个现实。老美的危机现在从经济已经深入到军队这根红线了，你不被逼到一定程度，谁闲的呀？有病啊！停军队的粮饷啊，你这不神经病吗？对不对，兄弟们？所以说啊，老美究竟如何？对，兄弟们，所以说啊，老美究竟如何？朋友们，请听下回分解。